大家好，大家看一下这只无人认领的流浪小狗，10多天了，到现在一直都没人认领。现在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说句实话，非常的头痛。之前我也拍了2个视频发在了网上，就有很多网友和我的粉丝应该都看到了。之前刚来我家的时候，这只流浪小狗还没有断奶，身体非常的瘦小。本来现在不想拍这个视频，但是非常的纠结，因为以前我养过了几只小狗，所以现在感觉和狗狗一点缘分都没有。希望视频前的网友大家帮忙指点一下，看看这只流浪小狗现在该怎么办了。就是感觉自己没有条件去照顾这只流浪小狗，现在应该3斤左右，养了10多天，是一只狗王。看过我视频的网友应该就知道，这只流浪小狗它有狗王的特征。大家看一下啊，现在这只流浪小狗在这边一动不动，就是出来一点事，朋友们看见没有？动它都不动了。就是这只狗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现在感觉自己没有能力去照顾它，是一只狗王。它有狗王的特征，就是它下面一根胡须，一根胡须应该很多朋友就知道，这种狗啊就是一窝狗中的狗王。这只流浪小狗因为太顽皮了，所以现在出事了。现在在这边呀，就是很难行走了，就是它的后腿在这个马路上的时候，好像被摩托车还是什么车撞到了，所以现在呀，就是走路特别困难了哈，就是它的后腿这样的地方，现在它就是弄下它就很痛的样子，看见没有？就是这个后腿，主要这个后腿呀，看起来就看不出什么问题。现在也3天左右了，现在就是今天能走一下。本来的话，刚开始啊，它走都走不了，现在偶尔会出来走一下，帮它擦了一些这个什么药，就是擦在它的脚上。现在它的脚呀，感觉很痛哈，就是走路会痛。现在不知道要多久这个脚才能好，主要这个脚啊，看不出什么问题，就这下面哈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下面这个地方就是有一点伤口，但是现在伤口好了，3天了，这个狗啊都还走不了路。现在呢，饭它也会吃，还有弄了一些这个药，是阿莫西林消炎的，给这个狗狗。本来想带去隔壁县看一下，因为我们县没有条件，就是没有地方看这个小狗怎么回事哈，所以就没有带去看，因为家里的条件也不怎么好哈，所以就自己帮它擦了一些这个药，还有弄了一些这种药给它吃，不知道它的脚能不能好起来。真的非常的无奈，是不是自己和狗狗没有缘分，才会导致狗狗出事？说句良心话，我也尽了最大的能力，每天晚上狗狗3更半夜嗷嗷叫的时候，我都会起来帮它擦药。但是呢，不知道它哪里痛，不知道它哪里有问题。希望大家帮忙转发分享，看看有没有懂行的网友帮忙指点一下。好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可以关注一下，我们就下个视频再见了。